周四在美联储降息50个基点并暗示将进一步降息的第二天，标准普尔500指数飙升至收盘历史新高。在今年股市上涨中受益匪浅的权重股纷纷上涨，其中特斯拉、苹果、原平台等均大幅上涨。人工智能巨头英伟达股价上涨，带动半导体指数上涨。好于预期的出请失业金数据进一步激发全球风险偏好。周三，美联储宣布降息幅度超出预期，并表示对通胀可控的信心增强。美联储主席鲍威尔表示，美国经济依然强劲，央行将决定未来降息的适当步伐。由于较低的利率增强了降低运营成本和增加利润的前景，小型股罗素2000指数上涨，标准普尔500指数收盘上涨 1.7%， 纳斯达克综合指数收盘涨幅 2.51%， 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收盘涨幅 1.26%。峰会广场财务顾问总裁利兹·米勒表示，昨天宣布消息后，市场立即上涨。鲍威尔主席召开新闻发布会后又回落，当天的收盘时基本持平。一夜之间，我们又恢复了兴奋。美联储已经转变了政策，利率从25个基点降至50个基点，可能会对经济产生一些实际影响。比如，我们看到抵押贷款利率开始有所下降，所以这一改变很有意义。在今日的白宫每日新闻发布会上，经济顾问贾里德·伯恩斯坦表示，总统没有与鲍威尔主席谈论利率问题，他没有向鲍威尔施压，总统始终尊重美联储独立性，这显然与我们的前任形成了鲜明的对比。我现在以经济史学家的身份向你们讲话，独立性受到损害的国家或任何经济体会一次又一次地被通胀压力压垮。拜登周四早些时候表示，自就任总统以来，他就没有与美联储主席鲍威尔交谈过。